啊，今天下午呢，突然间下了一场大雨哦。来来，多多，你买两款，我今天没有带球啦。我刚刚看雨小，我就直接出来了，我忘记带球，好不好？你不要在车上找了，真的没有球，我相信我，没有球啦。哦，啊，你如果要在那边也好，你就不要吵我。那大概在直播哦，哎，多多，今天要够差哎。好，那今天突然间哦，下午就下了一场大雨。那刚刚呢，还一度担心今天可能没有办法为各位做直播，因为雨势还蛮大的。那现在难得哦，哎呦，雨变小了啊，上啊，上了，快点，赶紧上啊！呵呵，好好去去去，哎呀，老灰要冷出几个水啊，可以啊可以啊。啊，多多你就自己去玩你们的，好不好？好啦，别安尼啦，要去家己去啦，我无咋球啦，你真正无啦，我真的没有球啦，哎、欸，你们自己去玩你们的哈，乖乖啊。这里也没有石头啊，啊哦哦，没有大颗的石头啦，应该这么讲。好、哦，这边啊有有有，来吼，来要来拢来，这条大条无？我跟你讲，有无有大条无？OK 哦，吼、哦、吼、哦，你看你看，又大又圆，又大又圆的哦，又大又圆。你两个，你这家伙要跟他吵呢？好啦，知啦知啦，好啦知啦，去啊！好啦，你出一支嘴呢，你要冲啦！而且九九，你今天那要吵，你是不是要去乱滚肥料？啊，我刚刚摸九九的头啊，它有一个那个肥料的味道，很臭啊啊，就臭臭的。啊，你看多多哦，你看多多，现在用手了，因为那一颗蛮大颗的，它咬不大起来。哎呦，哦，这领筋哦。好啦，多多，不要惊啦，不要那么惊啦。哦，这一颗，这颗太大颗了，来，太大颗，来，多多，我换一颗，来，我换小颗的，这一颗，这一颗比较小颗，来，多多，接，接掉了。哦，多多他们有一个怪癖，这是第一颗他咬到的石头呢，他就是确定就是那一颗，我拿新的给他，他还不要，你看他就是要这一颗，这一颗很大颗呢，去，哦，去，快点，在哪里？哦，就你较边啊，然后大家去我夹到。哦，很大颗呢，然后他们还是坚持要。哦，你看我、哦、多多，哦，多多，你安尼不好啦，对你牙齿、下巴都不好啦。来，我决定我要把这颗石头收起来了，太大颗、啊。这颗太啊，你咧对人倒三老嘞，你也无要要算，你来看，你要干嘛？你要干嘛？你看要不要啊？你不要退呀、啊、退，不要！你看的，对人咧倒老嘞啊，不要不要，多多，我跟你讲，这一颗对你不好，我把它收起来，我放在树上，好，先寄放在这里。好，好了。哇，没有了，哈，换别的，你们自己去玩，自己去玩，呀，跟着走，二来二，呀，走，跟着哦，趁现在雨还小，然后远方呢，看到阿仔他们，阿仔他们在那边骑楼，在那骑楼那边呢、啊，阿仔啊，啊，在骑楼那边呢，可能在午休之类的吧，啊，他们都还蛮惬意的。然、啊、后最近在想哦，哎、欸，好像很久没有飞空拍了，但是因为天气的关系哦，所以也不知道嘞，有点想再来飞一下，哦，因为我前一阵子我为什么一直都没有飞空拍机呢？主要原因是因为有一阵子哦，我的因为我换了中华电信以后，我不知道是不是跟电信有关系，因为我换了以后我就不能够空拍直播了，然后一直断讯，然后第二是 DJI 呢，它又一直图传会断讯，所以变成说我现在不大敢飞啊。因为我飞了两次都断讯，所以有一次我还拿去日本飞，在那个富士山河口湖的附近那边飞，结果也是断讯，就图传断掉，然后我就只能用目测的方式，然后加上自己本身的操控把飞机叫回来，不然的话是完全没有画面的。好，然后就那时候就觉得空拍对我来讲没有那么吸引了，因为每次飞都会断讯，都会图传都会断掉。所以我就因为我收到很多粉丝朋友说很久没有空拍，所以跟各位讲一下，其实我也蛮想飞的啦，哦，就是最近再找一天来飞一飞好了，哦，因为很久没有跟各位分享预警的样子了。好，哦，你看你看多多，各位，这个真的是一个感人的画面，我们多多非常坚持的守在树下，他就为了刚刚那一颗石头，哎，啊，多多，你想要不要跟起？多多好坚持哦，你看他还在坚持刚刚那一颗石头。我拿别颗给你玩好不好？啊，你这告嘛要跟齐啦。他好坚持哦。然后现在好像那个 Mavic 好像出到2了哦，好像出到二代了。
那我因为我太久没飞空拍，所以空拍机基本上我已经没有太多的研究了。那其实也蛮好玩的，因为之前常常在飞呢。我原本是台湾大哥大，然后后来换中华电信，然后换中华电信以后呢，就原本台湾大哥大在预警的这个地方，我空拍直播都还可以飞，但是换中华电信就没有办法直播，我也不知道为什么哦，不知道是电信的关系还是我 DJI 本身的问题啊，但是都一直都是这样子的状况，后来我就不飞了，我就没有再直播了。好。那我因为我其实蛮特别的，是因为我前一阵子常常空拍，所以有的时候在预警啊，遇到一些长辈，尤其是男生哦，啊一些长辈朋友啊，大概都四五十岁的朋友的那个长辈啊，都会遇到我，我不认识他，但是他都会跟我聊空拍。他说：“哎，你之前不是在哪里飞吗？怎样怎样怎样的？”啊，就男生哦，你知道，就是聊这种东西呢，三 C 类的东西呢，都很好聊，很容易就上手了。哈、啊，就是不管你认不认识呢，只要一聊到哇，就聊不停，话匣子就开了，就像那种男人在聊当兵一样。我还攻掉这兵哦，我还打来吹气把球，那怎么讲都讲不完，然后再比烂的。好，进来。我自己玩哈、啊，然后今天刚好有刚刚有收到那个粉丝的私讯啊，说什么，然后好像报废公司还是哪里就贴以前那个网帅的照片啊，然后就说哎、欸、哦，原来你是九九大大多多的主人啊，没错，各位，我就是2007年网帅哈，网帅08条，啊，不要怀疑你们眼前看到了，这不是海市蜃楼，这是真的，好不好？啊，只是呢，年纪呢，你知道年纪就是这样子嘛。哦，我们到了这个年纪都快40岁了，你说怎么可能没肚子，对不对？发现怎么可能不退后，对不对？对不对？哦，很好，对，九九，我们是敢看诶、欸，啊，脸怎么可能不变圆？怎么可能没有双下巴？对不对？啊，这个很难讲啊。你说到以前二十几岁帅到那种四五十岁还是帅的哦，除非你是刘德华，你是郭富城，不然的话那个很难呐、啊、哦。那每一个年纪都有每一个年纪的样子，所以呢，我们看得很开哦。那其实呢，也还好啦哦，反正这个东西呢，受害者绝对不会是各位啦，受害者是我老婆啦。以前看诶、欸、我老公就以前就看得还蛮帅的啊，啊那今晚变了呢啊，就是呢，其实大家呢只是会惋惜说啊，以前的王帅什么现在变成这样，昔日王帅变成今年的现在的大叔，但是其实从头到尾的受害者就是我老婆而已，其他人呢反正也都是看得到而已啊，看得到吃不到，但是我老婆是那种啊，我就看这一块咸猪肉呢到底可以放到什么时候，可能放到变腊肉了，连周妈妈包围了啊，所以很多朋友呢啊，会在就有私讯来给我说，哎，原来你就是以前那个网帅发条啊，怎么我只知道九九大大多多，我不知道你以前是这个身份这样子。我说开玩笑啊，我难道我以前在当网帅的时候还要公告天下吗？不用嘛，对不对？我们到现在快40岁了，还是一样当一个乡土优质本土型男。哦，优质本土型男，我们在想，哎呦，多多安诺，你听不乐呀哟啊？哪里哦？多多找到了一颗新的石头，应该是这样子。以我认识他的，我就知道，接到你的头来对了。这个在土里面我夹不起来啊！哎呦，可以耶，好，就这一颗。好，多多听不下去了，还是坚持要我陪他玩石头。那我们就一边玩石头一边继续讲好了。哦。其实很多时候都是这样子的，你没有办法去想象的是，去保证的一件事情是，很多东西呢是可以保存期限哦，赏味期限是一辈子的哦。这个世界上没有任何一种东西呢是可以这样子的哦。我说的是人啊，有生命的东西哦，不是什么钻石还是什么之类的哦。所以像。我本身呢，虽然是预警金城武哦，但是呢，本尊金城武本尊呢，他也讲过一句话，我个人非常非常的欣赏哦，就是呢，他说，他不会去为自己的外表去做太多的所谓的，不是说整理，是比如说整形或什么之类，去维持青春什么之类的，因为他觉得每一个年纪就要每一个年纪的样子，这才是人生嘛哦，那个。生命呢之所以美好呢，就是因为它没有办法重来哦。那所以呢，每一个时间会那么珍贵，就是这样子，它过了就过了，
它不会再回来了。哦，那很多时候当然啊，有的人会保养嘛，哦，就做一些运动，或者是做一些微整，或者是做一些什么保养之类的。那我是觉得还好啦，反正哦，生活呢开心就好了啊。那我也很其实我还蛮乐观的啦，哦，就是很多人会说什么在那边笑，我也自己会笑自己啊，说啊啊，我现在已经变成大叔了什么之类的，乐在其中哦。这个其实呢，到了另外一个境界以后，你已经完全不 care 这些所谓的那种人家给你的头衔了，那个都不重要了。重要的是呢，我对得起我自己的人生，我开心就好了。哦，那当然呢，啊，如果说呢，放一些我现在很肥、双下巴、很丑的照片呢，可以贻笑大方，那大家娱乐大家呢，那也不错哦，也算是功德一件了啊。大家看完以后呢，然后大家一起在那边有个话题，他说：“哎，你知道以前那个发条哦，以前我的桌布都是他呢啊，你看他现在哦，你去看一下那个哦，他现在的照片哦，你看他双下巴多厚，现在真的变大叔了，哎。”哦，我以前也是，我姐超喜欢他的哦，什么什么什么之类的，你们就有话题可以聊了哦，这个也是一个功德，好不好？当你呢可以成就一堆姐妹们的话题的时候，哎，那你就不错了，活得也有值，也有价值了。啊，好，我们是很乐观的了啊，来，来来，多多没有了，没有了啊。哦，在下雨了没？有个在流汗了哦。来，最后一次哈。来啊，来来来来，九九来。来来共姐嘞，哦，对不对？哦，是不是到了一个年纪了，谁没有肚子，谁没有双下巴，谁的脸不变宽？哦，你看一下你那个时候三四岁的时候，你看你那个时候瘦的比大大还瘦啊，现在嘞，今麦吼，一个面，你买在笑，你嘛是做硬个，还笑我。好了，多多我还没丢啦，还没丢得起来的，走，我们要回家了哈，快下雨了。所以呢，各位，其实不管你现在是年纪多大或多小哦，不管任何一个你现在在任何一个年纪呢，就做好你这个年纪该做的事，然后好好享受你活在当下哦。你这个年纪呢，好好享受，你该任性就任性，该成熟就成熟，该做你该做的事情，你喜欢做的事情，享受每一个年纪的样子哦。人生就是这样才可爱嘛。如果呢，你一辈子都活在那种年轻装可爱啊，或者是年轻那个时候，那太无聊了。我觉得人生是要有层次的啊，所以像我们这样子，你看现在多好，这Kendall，你看这个肚子有没有啊？身份啊，男人跟男孩的差别呢，不是在于体贴哦，是在于体重。那我们就是呢，属于男人，也步入男人的那个阶段了哦。啊哈哈，好啦，要死我，惹火掉，蚊子超多的。好，那今天呢，就跟各位分享直播到这边了。那感谢各位曾经觉得，曾经在2007年之前呢左右呢，有跟随过我人生的所有的网友们，然后或者是到2018年，你到现在才知道，原来以前那个发条是现在三宝的主人的哦。不管怎么样，不管你是觉得惊讶，或者是觉得死心，或者是觉得怎么样，没关系哦。那反正人生嘛就是这样，来来去去的哦。那好了，妈累了，我不被剩啊啦，我要结束了，我要回家了。来来，我把这个收好哈。哦，多多真的好坚持哦，车上都是石头啊。好了，哇，好热啊！然后我们今天都直播到这边哦。好，豆豆，新的网帅哦，现在新的网帅就是他们三只啊。哦，那跟我没有关系了。OK， 好，感谢各位今天收看的，拜拜。